你好吧？你喝太多了，你别再喝了。我没事，case做成了，你不高兴啊？走走走走，接着喝。你真的喝太多，你别再喝了。我没喝多，这是我的工作。走走走走走，别喝了，走。上哪儿去啊？哎，我真的没事。 喝点水。这小人，瞧不起我。我怎么瞧不起你？你觉得嘛？我又要工作，又要带孩子，我肯定干不好工作。瞧不起，你瞧不起我，对不对？我是真的觉得你很辛苦。你就是瞧不起我，你就这么想的。 别碰我，要喝酒去。哎，你喝多了，你不能再喝了。没喝多。你冷静点，行吗？你先清醒，我去帮你拿包，然后送你回家，好吗？回家？我不回家。我不回家。我不想回家。 你知不知道，我每次回到家的时候，我儿子就问我：“妈妈，爸爸什么时候回来呀？爸爸什么时候带着我们一起去麦当劳，一起去游乐场啊？”我不知道该怎么回答他。我关美阳，每个月要挣钱养家。 我还要给下班这个王八蛋开工资，他拿我当什么啊？以为我是 ATM 机是吗？我挣的钱养孩子还要养他，我要让我儿子觉得这个家特别完整。我一直在演戏，我太累了。 你辛苦了，等你醒了，还是要回家的。
我不是在看你，昨晚上行啊你，啊，把我一个人扔在学生火车之中，你自己跑了，不是，还把关美阳给撬走了，干什么去了？什么乱七八糟！你跟我说，我不会告诉别人我最讨厌鬼。不知道，都玩抽筋了还不知道，肯定有事儿。 什么？你和张红星在一起睡了一晚？不是，你小点声行吗？我们就是喝多了，然后就睡着了。关美人啊，关美人，没想到你都能酒后乱性。没有性，我跟你说，就是单纯的睡觉，什么都穿着衣服，什么都没干，就是睡觉。 没劲，哎，卷毛师太，你说以后我们怎么面对啊？该怎么面对就怎么面对呗，平常心，当什么都没有发生。别闹，我好像跟他说了我离婚的事儿了。他事后没有找你？没有，那不就得了吗？ 像他这种成熟的男性，他知道什么该提，什么不该提，而且现在都什么社会了，离婚怎么了？他张红星不是也离了吗？还让你假扮他的女朋友，你呀就是想太多了。对，我想得多，所以我才需要简盲师太在我身边呀。别怪我没提醒你啊，离婚的事儿，谁知道通过什么方式知道的都无所谓，重要的是。 下凡他妈妈那边，你想好了？想好了？嗯？怎么着？没去吃饭啊？没有，累，懒得动。累了，累了更得吃点儿，点个腰花什么的，啊，补补。 你说你不是我说你，你跟那偶尔这一把岁数了，起步别太高了，容易受伤。谣言是怎么来的？就是从你们这种人嘴里传出去的。关心你，真的，我想了一想我，我觉得你们俩看上去一点夫妻相没有，但是就觉得合适。你考虑考虑啊，不是你这一把岁数，你结个婚，要不然你这为了什么呀？你是不是觉得我站在你办公室门口就是想跟你聊天啊？ 我只是换个位置思考事情而已。哎，你说你每天要分析公司里面斗争的形势，还要去替公司拉客户，然后现在还要关心我的婚姻状况，你哪有心思干好自己的活啊？公司就需业务这种复合型人才，我跟你说，你懂吗？你把业务拉回来是公司的，女人谈回来是咱们自己个儿的。咱们。 你谈的是你的，我谈的是我的，德行。彤彤，乐博，想不想吃什么？爸爸带你去吃牛排，好不好？ 你说话呢？你我跟你说话，干什么？我跟你说话，不理我，好，不理我。那你先忙。
Where's my backboard? 孩子怎么样啊？不理我。你得劝他吃东西，不吃东西怎么行呢？哎，这个您别担心，他就是犟，饿了就吃了。哎呦，儿子，你跟我说实话，昨天晚上没回来，跟谁在一起啊？您人民教师怎么那么八卦啊？ 就关美洋啊，关美洋啊，我不是跟你说了吗？他，你们不行。哎呦，没想要怎么样，再说他离婚了。离婚了？啊。哟，这剧情翻的也太快了吧！这是合同，你看一下，如果没问题的话，你就签字。我手头还有好几个 case。 实在是忙不过来了，你呢，在你的权限范围之内，尽量的帮忙派派，好吗？好啊，你放心。Vika，这里份修改意见你看一下。关小姐，你也在。我让奥利弗过来签自然界的合同，他和石总是好朋友，在项目推进的过程中能帮你不少忙。 那维卡没什么事的话，我先走了啊。好，谢谢。不客气。Welcome. What nationality? What nationality? Teacher. Teacher. School. May I come in? May I come in? May I? 奶奶。May I help you? 奶奶。奶奶。哎呦，吓我一跳！干嘛呢？你干嘛呢？我当然是在学英语了。 你这么大岁数学什么英语啊？学好了可以跟你多交流啊。哎呀，其实我会说中文，你可以跟我说中文啊。That's so good. 你这都什么书？在哪儿找来的？别看了啊！你要学什么，我教你。我们都不这么说话。不这么说话呀？那我不是白学了吗？啊，也没白学，就是呢，我们是口语，你们更正式一点。哦，我懂了，就是我们说的呀，都太教材化了，是不是啊？对。那你以后多教教我啊。No problem. 这句我听懂了，没问题。彤彤啊，以后你也多教教你爸爸啊，我觉得他也挺想跟你学的。啊，他英语好着呢。他那个好啊，跟你说的一样，也是教材式的，书本式的。彤彤，以后有空就跟你爸爸多交流交流，说说口语啊。 哎呀！喂，红星，石总找咱们有事儿，咱们赶紧过去一趟。这么突然啊？是啊，他说让赶紧过去。我现在在你公司附近呢，你赶紧下来吧。啊，行，我刚好下班，我马上下来。 喂，彤彤，彤彤，爸爸在电梯里面，信号不好，你说话。喂 ，Snake。什么 ？Take me to have some steak.
啊，你想吃牛排啊？嗯，那个，爸爸今天有个会要开，明天带你吃吧。晚点我给你买披萨，然后给你买个冰淇淋，好吗？喂，彤彤。 不好意思啊，让你久等。没事。对了，实在没有说要讨论什么吗？电话里没说。什么？没事。彤彤，你怎么会在这儿啊？彤彤，那就是你重要的会啊。哎，不是，关阿姨来接我一块儿去的。 到底谈恋爱还是开会啊？当然是去开会啊！你怎么了？饿了。你等我一下啊。不好意思，稍等一下。 这附近有很多吃的，你自己先去对付一下。我今天真的走不开。 明天我一定跟你一块儿吃饭，好吗？妈 ，Where are you？ 别愣了，来，小姐啊，来，再斟上，啊。 来，小姐，来，我进来，不客气。好的，好的。喂，彤彤，刚刚妈妈在忙呢，没听到。 彤彤，彤彤，你怎么了？怎么喊那么大声？你喝酒了？啊，我跟一客户那个。Get out！ 哎 ，You are all the same. I hate you. Get out！ 你怎么了，彤彤 ？I hate you. Get out！ 你为什么那么生气啊，彤彤？走开！彤彤，我就是跟彤彤。 怎么喝多了？我都喝到不省人事。重点是，就喝到最后时候，洪光林一句工作上的事儿都没提啊。嘿嘿，这种人就这样，人家你得把他喝爽了才跟你说呢。哎，我是一做创意的，我为什么要这么舍命的跟人喝酒？哎，这就是做生意，知道我不容易了吧？而且昨天彤彤是第一次主动约我去吃饭。 我为了喝这莫名其妙的酒，我还把我女儿给得罪了。哟，那你麻烦了。这哄女儿跟哄情人一样啊，你得花点心思。给。
你不是有个儿子吗？你平常都不会遇到这样的情况吗？你怎么处理？儿子女儿不太一样，丁阳现在上了个寄宿的私立学校，周末才回家呢。寄宿学校？对呀，让你女儿也去呗，这样呢他们俩做个伴儿，还能好好学习，你也有自己的空间了。哟，你俩这嘀嘀咕咕的又说我什么坏话呢？没个正经样。开会吧。请进。有事吗？这个给你。这什么啊？你看你跟孩子就有代沟啊。这是 cosplay 的票，你女儿肯定喜欢。真的？谢谢啊。哎，我给你多少钱？你跟我客气啥？你就拿着，我先回去了。哦，谢谢啊。cosplay。What？ 喂，彤彤。爸爸拿到两张 cosplay 的票，今天晚上的，你有兴趣吗 ？Really？ Oh yes！ 哇 ，Great！ 我在流眼泪证明你。老大，咱们先买那些器材跟装修费用，财务部给报。为什么？有发票吗？有啊，这儿呢。进来。丽卡，我部门的发票为什么不能报销？财务说不能报就不能报，公司的财务制度他们比我要明白，你来找我干嘛？他们的说法是我没有报销这些发票的权限。公司每个领导都有自己的报销权限，公司条例上写的很明白。我知道，或许这些发票不在我的权限之内，但是我做这些事情当初是经过你同意的。我是同意你做这个事情啊，但并不代表我同意要更改公司的财务制度啊。这是一个托词还是针对我个人呢？公司的财务制度在我进公司之前就已经制定好了，不针对任何人。李卡，打官腔就没有意思了。制度是死的，人是活的。你很清楚我接手创业部的时候创业部是什么情况，你更清楚我做这些事情不是为了我个人，是为了鼓舞创业部的士气啊。为什么不能报销呢？抱歉。抱歉。食古不化，还外企，外企就不讲人情啊。啊！喂，石总。啊。妈，那个我给彤彤弄两张 cosplay 的票，就是一个活动，我现在有事儿去不了了，你能带她一块儿去吗？好，知道了，没问题啊。啊，行。
哎呦，来，喝点水。慢点啊。怎么样，好点了吗？还难受吗？彤彤啊，那地方太闹了，他们在干什么我都没看明白，一惊一乍的，哎呦，弄得我血压下荡秋千似的。您早说呀，早让我自己就去了，就都怪我爸。不怪他，他要加班，奶奶愿意陪你去。啊，到底是加班还是约会，谁知道？什么约会啊？我昨天听你弄话去找他了，结果呢，他居然为了那个关美阳放我鸽子。啊？这真有这事儿啊？嗯。我是。太不像话了，等他回来我得好好说他。他就是加班，我也得给他找回来。哎，彤彤，哎呦，哦，奶奶心脏不舒服了。怎么了？哎呦，那别去，别去找你爸啊。一吐没吐喝呀？啊，来来，快点给。来。对不起，我接个电话啊。喂，彤彤，怎么了？喂，爸，你快点回来，奶奶高血压犯了，心脏疼，快点啊！怎么了？我妈好像心脏病犯了，我得回去一趟。啊，那你快走吧，这有我呢。你帮我跟新总讲一声，好吧？好，我先走了。好，你也少喝点。你自己小心啊。妈，妈，你怎么了？你回来了。啊？我刚才血压有点高。吃两颗尼夫达好多了。哎呀，今天啊，我就是为你两肋插刀。你看，你跟小关好好谈恋爱，彤彤呢也过了把瘾，挺好玩的。谢谢妈，你没事就好了。没事，你那么忙，你去吧。关小姐，哎，你没事吧？没事。你觉得我这个计划怎么样？挺好的，我觉得可操控性很强，我回去做一下分析再告诉你。啊，好，好，好。广告投放的事情，你还得多帮忙啊。啊，我跟你说句心里话呀，我这次的广告的投放量确实很大。我让你跟 PG 去谈，让 PG 知道，你是我自然界这方面的人，你就可以从中提取不小的提成啊。这个钱让谁赚都一样，你一个女人就不容易，还不如让你赚。谢谢您，石总，但我还是喜欢凭实力说话。啊。美丽无需束缚，凡西百场卸妆油，快卸妆。喂，贝卡，你在哪？我在家。我明天要去新加坡总部开个会。如果你现在有时间呢，我们见面聊聊。有些事情，我觉得还是说开了好。哦，我晚上喝了酒，我没法开车。你可以打车过来，你有报销出租车费的权限。你在哪儿？温斯顿酒店的酒吧，我等你。行。晚上好。坐。啊。哇，喝这么好，八二的。行家啊，来一杯吧。哦，不，我喝这个浪费了。我不懂酒，我叫杯苏打水吧。这是我个人存在这儿的酒，就剩最后一瓶了。来吧。行，恭敬不如从命。
还对报销的事儿耿耿于怀呢？情绪是有，耿耿于怀不至于。我今天把你叫来，就是想把这件事情说明白。我是一个职业的经理人，不会把个人的事情和工作混为一谈，不然我也不可能在公司待到今天。我懂，之前我的态度也有问题，对不起。那就好，我觉得大家把话说开了就好了。对我个人有什么看法，你现在都可以说出来。看法倒没有，但我就是好奇，你不要介意啊，我只是想，为什么你那么介意别人叫你中文的名字？我出生在农村，朱桂香这个名字是我妈妈给我起的。上大学的时候，同学总是拿这个名字取笑我。其实，人只要自身强大了，这些又算什么呢？可是童年埋下了自卑的种子，一辈子都很难连根拔起。现在改个名字也不是什么太难的事儿吧？我很小的时候妈妈就去世了，这个名字是她给我留下唯一的东西。对不起，又提到你的伤心事。Never mind。自然界这个 case 虽然不大，但也够你鼓舞士气的。在咱们公司，只要你们创意部门恢复了活力，公司才有竞争力，你懂吗？是，我知道。你是我拍板挖过来的人，你要做不好了，我脸上也无光。我这辈子最怕欠人人情，你放心。你这么信任我，我绝对不会让你失望。我在 PAG 的合同马上要到期了，我可不想扔下一个烂摊子给我的下一任。所以你一定要努力给我把这个项目拿下来。我懂，我会努力。好好，那今天就到这儿吧。你喝了这么多酒，你别回去了，就住这儿吧。啊。我们部门应该没有报销的权限吧？小心眼，这是我们公司的协议酒店，楼上有个套房是常包的。啊，你有这权限使用 ，OK？ 你去前台办个手续入住就可以了。哦，算了，下回吧。我回去陪女儿。啊 ，OK， 随便你啊。行。那我先走了。嗯，拜。晚安。哎，等会儿，等会儿，把杯中酒喝了，别浪费。行。祝你成功啊！必须成功啊！绝不会让你失望。先生你好，请问有什么可以帮您？没事没事，那个我回酒店睡吧。那你快请。谢谢。啊，维卡小姐。嗯。您今天在这休息吗？不走了就住这儿吧。啊，太好了，我已经把房卡给您办好了，您随时可以入住。谢谢啊，你们服务就是周到。谢谢啊。
喂 ，Oliver， 什么事儿啊？魏凯啊，有个事情我得赶紧跟你沟通一下，是关于石总方面广告投放的事儿。帕帕关机了，我找不到他。好，你说。石总跟我说了一下，他们现在广告投放呢，主要想集中在长江沿岸，投放时间为3年，这个相对的资金费用它会增加一些。那这个 case 可就大了啊。是啊，所以我第一时间告诉你们。Oliver 是这样的，我明天上午就飞新加坡有个会，要不这样吧，一会儿我就召集公司的人到这儿来开个会，你要方便的话也过来一趟，好吧？咱们一起商量一下具体的实施方案。好啊，没问题。那我换个衣服马上过来。好，那一会儿见啊，在温斯顿酒店1111房间，办好时间。拜拜。好。喂，辛迪，马上通知各部门长带人过来开会，温斯顿酒店1111房间，半小时之内啊。这么晚了，把大家叫到这儿来，不好意思啊，大家辛苦了。没事没事，为了公司的事儿嘛，应该的。是这样的 ，Oliver 呢帮我们联系了自然界的一个广告投放，具体情况 Oliver 你给大家介绍一下吧。嗯，我今天跟石总聊了一下，他的广告投放基本上要在长江沿岸。那么在推广的时候呢，他会实行这个捆绑销售制度，也就是说，当顾客购买一个产品的时候，他会随机赠送一个卸妆小样。具体的实施计划，希望你们马上给出来。因为我明天要去总部开会，一走就走一周，所以呢，把大家召集到一块儿，就这个项目，各抒己见。